都说儿大必母，女大必父，亲情是伟大的。父母总是希望自己的孩子跟自己能够亲密无间。但是随着孩子的成长，作为父母也应该明白，在家里也不要穿着过于随便暴露。当孩子由于家长过于亲密的趋势时，要及时纠正避免。娱乐圈有些父母和孩子之间的行为就特别亲密，让旁人觉得他们的关系逾越了母子或者是父女之间的那种感情。今天就给大家盘点了几个。第一位，李嘉欣。前段时间，著名港星李嘉欣在社交平台发布了一张儿子许建彤的洗澡照片，迅速引起大众的关注。照片中，李嘉欣儿子许建彤正在洗澡，并顽皮地用泡沫将头发弄成机关状，非常可爱。其实这已经不是李嘉欣第一次这样晒儿子的洗澡照了，只是相比之前尺度收敛了许多，学会保护儿子隐私。早前李嘉欣还晒过与儿子三四岁的时候一起洗澡的照片，照片中李嘉欣只穿了件泳衣，这个行为曾引发大众热议，觉得李嘉欣不注意母子界限。但当时李嘉欣回应称，穿着泳衣就是为了避嫌，后来又陆续在社交平台分享了和儿子野餐时亲亲的照片，还有李嘉欣身穿暴露泳衣与儿子躺在游泳池充气床上亲吻的照片。第二位，石修。前不久，石修迎来了他73岁的生日，除了自己发文庆祝之外，儿媳林佑蔚也发文为公公庆生，还特意晒出了两人的合照。合照中，石修与儿媳对镜微笑，两人脸贴着脸，十分亲密。石修与儿媳的合照也引起了网友的热议，评论无一例外指出石修行为的不妥，认为和儿媳之间的关系应该避嫌，要注意分寸。然而，石修在出席母港剧宣传活动时，他的行为再次引起了众人的热议。作为主演之一的老戏骨石修，穿着朴素，胡须花白显沧桑，站在他旁边的年轻女演员则是刘温馨。虽然两人年龄相差31岁，但是在剧中搭档夫妻也毫无违和感。然而令人吃惊的是，石修和刘温馨在活动合照中行为十分亲密，刘温馨坐在石修的腿上，石修则右手搂住女方的后背，左手放在她露出的大腿上，头还靠在女演员怀里，一脸享受。石修的这张亲密合照曝光后，网友们议论纷纷。有网友表示，虽然是在活动宣传，但也不应该没有分寸，只因石修毫不避嫌，两人的行为过分亲密了，实在是让人不解。作为演艺圈的老戏骨，石修也是他们的长辈，平时亲切一些倒是无妨，但是在公共场合的确应该多注意个人行为。第三位，李国麟。近日，黄日滑板《天龙八部》鸠摩智扮演者李国麟在微博晒出了3张为女儿庆生的照片，并配文表示他自己很开心。其中一张照片却引起了网友的热议。照片中63岁的李国麟和15岁的女儿紧紧相拥，并嘴对嘴亲吻。看到父亲和亲生女儿这样嘴对嘴亲吻，网友分成两部分争论不休。很多网友表示辣眼睛，接受无能，但也有部分网友表示理解，觉得这是父女表达爱意的一种方式，并不会觉得不妥。甚至有些人还说，觉得有问题的人是因为自己的内心肮脏。其实吧，娱乐圈像李国麟父女这样嘴对嘴亲吻的父女真不少。逗比奶爸贾乃亮和他的女儿甜心也就是这样各种花式亲吻，还曾分享过和甜心嘴对嘴深吻15秒的影片。不过很多人看了贾乃亮和女儿的亲吻照并没有太多争议，主要还是孩子年龄还小。但李国麟女儿今年都已经15岁，不管从外貌还是年龄上看，都算是个大姑娘了吧，这样和63岁的老爸嘴对嘴亲吻自然会惹来非议。很多网友也觉得，虽然是父女但也是异性，而且中国自古有儿大必母女大必父的说法，嘴对嘴表达父爱确实不妥，因为就算是开放的国外也只是亲脸或者是亲额头，并不会亲嘴。第四位，吴宗宪。近日，主持人吴宗宪在和女儿吴珊如一起参加主持活动时，现场搂住并亲吻女儿的行为引起了网友们的热议。活动现场，吴宗宪先是积极搂住吴珊如，吴珊如几次想要挣脱，却因为老爸搂得太紧而失败。随后，吴宗宪还当众说出可以乱摸的女人只有你，并顺势摸女儿肩膀，同时猛亲了女儿一口。吴珊如依旧比较拒绝，被亲到的时候忍不住翻白眼。网友们也是纷纷评论，表示吴宗宪这样太过了，说到公共场合这样也太尴尬，展现父爱也不是这样的方式等。其实吴宗宪之前和吴珊如参加其他活动时有类似的情况，吴宗宪和吴珊如在红毯活动时，可能是注意到女儿的抹胸位置比较低，
吴宗宪便直接侧过身，上手帮吴珊如提裙子。从头上看，他的手也接触到了女儿的胸部。吴宗宪对女儿过于亲密的接触引起了很多网友的不满，认为就算是女儿也不能这样直接上手。网友认为当时吴宗宪应该提醒女儿自己整理才对，但也有不少网友觉得这是吴宗宪作为爸爸对女儿的一种下意识的保护举动。吴宗宪对女儿的亲密动作虽然在大众看来有些不妥或不雅，但这也是可能出于私下习惯相处模式使然。吴宗宪是一代综艺天王，如今他用心培养和扶持女儿，或许也是有意让吴珊如继承衣钵。第五位，温碧霞。温碧霞虽然已经55岁了，但保养的依然如少女一般，皮肤白皙，身材匀称，风韵犹存。温碧霞近日在社交媒体上分享出门游玩的动态，称自己在享受大自然，并晒出全家福，直言自己的大小情人都越来越可爱了。不过其中两张照片却引起了不小的争议，一张是温碧霞站在中间，老公站在右侧，手拿手机自拍，而杨紫则一手搂着妈妈，和温碧霞脸贴脸。而另一张照片则是温碧霞分享自己和鹦鹉之间的互动时，杨紫则用嘴几乎贴在了温碧霞的侧脸上。同时温碧霞还发了一段和儿子互动的视频，本来是想分享自己幸福的生活，但是温碧霞没有想到有不少网友纷纷留言嘲讽起来。网友们除了吐槽装扮外，还有不少网友认为温碧霞和杨紫之间应该保持一点距离，有时候有点过于亲密了，别说是杨紫，亲儿子这样也不适合。实际上温碧霞并非第一次和儿子晒合照引发热议了，此前有一次温碧霞晒照分享和家人的日常，就晒出和儿子在泳池里游泳的合照。照片中温碧霞身穿黄色泳衣，头戴遮阳帽，皮肤白皙，身材好，而杨紫坐在温碧霞身旁十分的乖巧。第二张照片则是杨紫送给妈妈一个吻的照片，虽然当时温碧霞的杨紫年龄也不算大，仅仅是想晒一下幸福生活，但有不少网友就建议温碧霞额大要闭目。第六位，罗志祥。罗志祥曾在多个场合和妈妈嘴对嘴亲吻甚至舌吻，一个是30-40岁的成年男人，一个是自己的亲妈，这场面真的是辣眼睛。罗志祥在外面工作，虽然疲惫还是要回家抱抱妈妈，妈妈小鸟依然的躺在他的怀里，他调侃妈妈乳沟，这操作怎么看怎么让人不适合。在演唱会上，罗志祥30秒之内疯狂抖快126下，之后打开黄腔，我妈妈受不了了，我妈妈真的受不了，我妈妈说你老爸有你今天的一半就好了，我就要生两个了。港台和内地文化不同，开放度上或许有些差异，但这些行为和言论依然让人难以接受。儿不闭目，女不闭腹是极为错误的家教方式，即便打着爱的旗号也不可以。母子之间，父女之间是要有一定边界感的，边界感是孩子处理亲密关系的基础。一个男人处理不好自己和妈妈的关系，就不会处理好和其他女人的关系，这个规律已经被无数次验证过。到了罗志祥身上也一样，一个和妈妈完全没有身体界限的人，在面对其他女人时往往更会如此。第七位，北见直美。北见直美参加了一档综艺节目时，自曝自己从小到大都和家里的三个哥哥以及爸爸一起泡澡，而且这种习惯还保持到现在。众人听后感到十分惊讶，甚至让人难以置信，因为北见直美今年23岁了，已经是个亭亭玉立的大姑娘了。而且北见直美的三个哥哥也都是成年人了，最大的哥哥今年也有26岁了。北见直美说自己从小到大都保持这种和家人共同泡澡的习惯，所以自己并不会介意这件事情，只是每每跟身边的朋友说起来时，身边的朋友都会向他投来异样的眼光，这让他多多少少会感到有些许困惑和难堪。当主持人问北见直美为何不跟家里人分开泡澡时，北见直美回答，之所以保持这个习惯是因为不继续的话怕伤了爸爸的心，而且轮流洗澡花费的时间也挺长的。北见直美的回答让在场人都瞠目结舌，显然这种毫无界限的亲情让众人难以接受。